货拿去确认，看一下有没有熏过硫磺，看一下是不是川麦冬，是不是也是麦冬。想要更加的划算，姐姐去拍88的，3、2、1，上车，88块钱，200克。想要更加的划算，去拍88的哈，兄弟姐妹们。哎，这拍了不要新鲜的时候很甜，对，它是干干甜甜的，它不叫很甜，它是干甜。不能吃糖的朋友都应该去多吃，都是可以去吃的。你吃到的那个甘甜是它里面的皂苷成分的含量。如果你们不信，姐姐我跟你说，绿化带里面也有麦冬苗，你们去挖一颗，绿化带里面不能去挖太多，你们去挖一颗，去尝一下它的味道，看一下是不是有点苦味，品质不同，姐姐们啊。有人说小猪妹你的麦冬有点贵哦，我在谁那里买的多少钱？姐姐我说过我不诋毁别人，同等价格我们拿去跟它比品质，同样的品质拿出来对比一下价格你说是不是？如果你们只是追求便宜，我可以给你更便宜的，你要不要？你要不要？加工过的，熏过硫磺的，年份不足的，种植的大棚里面的，你们要不要？我明说吃了没有什么含量，你要不要？别说便宜点卖给你，我就是白送给你，你也不会感激我。吃了没有用的东西，没有任何一个人会感激你。哪怕我今天让你花了88，让你花了49，对不对？我让你花的值，我要让你花的这个钱花的有价值，对身体有帮助，全家人都可以吃，3岁以上的小朋友都可以吃，孕妈妈、哺乳期的妈妈都能吃，特别是上了年纪的老年人，50岁以后的人就特别容易干，特别容易燥，特别容易上火。没有人，我说过，没有人生下来就容易上火的。人的身体会随着这个年龄的增长，它会流失掉这种泪液的成分啊。元气四宝茶，但凡有条件的朋友们，今天你信任我，你去拍，我给你们安排这个，我给你们安排这个7天无理由孕前险啊，7天无理由和孕前险，看到没有，哥哥姐姐们，全部给你们安排上。先确认我的品质，再决定要不要把它留下来啊。对，这个姐姐说，如果是大山里面自然生长的就不贵，如果是大棚里面的就贵。我要让你们不仅仅去比较我的品质，我要让你们去对比我的价格啊，对比价格也要尊重它的品质，品质都不同，凭什么拿来比价格？对不对？那种植的大棚里面的那种加工过、熏过硫磺的，凭什么他要值这个钱？对不对？熏过硫磺的闻起来它是酸涩的味道，姐妹们呐，它是酸涩的，它泡出来的水，我的麦冬你拿回去先泡水。姐姐，麦冬不仅仅可以泡四宝茶，打豆浆、煮稀饭、煲汤都是可以的。麦冬是我们的引路人，它能够正确的把这个成分引入到我们的身体里面去，正确的引进去。当你的身体不受补的时候，把麦冬放进去，放冰箱里面去保鲜啊！姐妹们，感谢你们对我的这份信任。说实话哈，我不仅仅要谢谢你们在我的直播间花了这个钱，我要感谢你们对我的这份信任，因为你们相信我才会去买我的东西，卖货卖的是良心，买货买的是诚信。我不辜负大家吃了好帮我打广告，我们之间是相互相成的。想要党参是吧？党参和西洋参呢，我是放到后面来跟你们讲。我们的元气四宝茶这上面的比例我已经跟你们写出来了啊，姐姐们，这样子我先讲党参，再讲西洋参，好不好？啊，先讲党参，再讲西洋参。因为党参有很多哥哥姐姐们，他们去外面花了几百块钱，买到的是什么？买到的是一堆干柴。坐后面一点，是不是要亮一点，姐姐们？人参有没有吃过？
但是我不建议你们去吃，每个人都去吃，因为它要挑人。当你的身体不受补的时候，你吃人参不行啊，不行，哥哥姐姐们，人参它是大补的，它来得很陡，它来得很陡，它来得很猛。等一下，我换个位置。